下来要教的一个重点叫感应起念，但是在正式教感应起念之前，要先讲一些有的没有的。先介绍叫导体，导体就是可以导电的，可以让电通过的，可以让电流动的，那叫做所谓的导体。我们前面教过了，金属可以导电，我们也教过了电解质可以导电，可它们导电的方法不太一样。我们前面教金属是靠什么东西导电，记得吗？不记得？你回答我电子 OK， 比较好回答叫做自由电子。金属的导电是靠自由电子的移动导电的，那离子你还记得吗？对不起，我讲答案了啦。电解质导电是靠谁的移动导电的？离子的移动导电的。离子有两种，正离子跟负离子。正离子跟负离子，所以电解质所谓导电是靠离子的移动导电的，这叫做导体。那另外一个叫做绝缘体，就是不导电的，比如说什么塑胶不导电、木头不导电那种，绝缘体不会导电的，电流不会通过的，这叫做绝缘体。但是请了解一件事情，好，这叫做不良导体。不良导体就是有点导电，可是不太会导电，不太会导电的。电流要流的阻碍很大，未来要叫做电阻，电阻很大的，电阻很大的，不良导体。刚刚讲过，要请你注意一件事，什么事？这个事，这世界上没有100%的绝缘。就算你这里是真空，任何东西都没有，只要电压够大，电还是会跑得过去。所以只要电压够大就可以导电。你们现在离你们年代很久远了，十大建设刚刚做完的时候，有所谓的铁路电气化，然后那时候打广告，有一个人拿着一个竹竿，然后要通过，叫他不可以把竹竿立起来，不要碰到电车线。他就说啊，不会啦，我这个竹竿不过电啦，没事啦。你的竹竿不过电是对你家的那个110伏特而言不过电，那个电线好像我记得25000伏特，那照样会导电的。所以没有什么，没有什么100%的绝缘，只要电压够大，只要电压够大，它就可以导电，真空都可以导电，所以没有100%绝缘这件事情。最后叫半导体，这是现在台湾的重要工业，就是它这些元素纯物质的时候不太会导电，加一些杂质就会导电，叫半导体。然后我们就简单这样说一说，细节也不讲，也很麻烦。它为什么？然后还有什么 NPN、BNP 那种麻烦事就不要讲。电容器利用正负电相吸的原理，把正负电包在里面不会动，电容包在，可是不能让正负电碰在一起，那就中和掉，所以中间要夹一层绝缘物质，比如说纸张，比如说地科有教的云母，地科有教的云母，然后因为它可以吃的膜挡在中间，然后利用正负电相吸把电保留在里面，储存电荷的装置叫做电容。 OK， 就跟各位简单的先介绍一些这些有的没有的，然后我们再来正式进入我们的感应起念。 OK。